黄伟是一个休息的平台，可以看到呢，无论你再忙再累，都有一个地方能给自己找到一个安静的空间。我们来看今天的话题哈。如今呢，大闸蟹已经到了吃大闸蟹的季节了。阳澄湖大闸蟹还没有开湖，但是电商平台已经开始卖了，而且抢购一空啊。究竟大闸蟹的真伪怎么样去分辨呢？那么除了要分辨大闸蟹的真伪，连职业和专业也需要进行分辨真伪啊。在江苏的一所学校里面呢，高铁乘务的专业，他们学了4年之后的学生被告知，这学校就没这个专业。究竟为什么一所真的大学出了一个假的专业呢？很多学生觉得我上当受骗了，我要跟他们打架。但是内蒙古的警方给大家一份高额的打架成本，大家看了之后觉得算了，我还是不打了。说到科学呢，居里夫人的名字大家都非常的熟悉了。台湾的教育界为了提倡男女平等，呼吁把教科书当中的所有女性的科学家的名字改回成本名。各位觉得这样做有必要吗？我在以访朝的第一天就和金正恩有8个小时的时间形影不离，他们相处得非常的融洽，各位好像看到了和平的曙光就在眼前。还有一个非常爆炸性的新闻，就是从前我们都想去到月球，而如今 SpaceX 真的发出了去往月球、环绕月球一周的船票。各位有没有想有兴趣来试一下坐地铁客人？关于这些话题，全媒体大开讲在今晚的6点，凤凰卫视中文台，你也可以扫描屏幕下方的凤凰秀 APP， 和我们一起全媒体大开讲，有话即讲，晚上见。